在嘉义县沿海的浦子和布袋等地区正在风行饲养鲶鱼，鲶鱼有群居在泥土中的习惯，饲养鲶鱼占地不大，只要有两三坪大的空地，挖成两尺深的鱼池就可以饲养。鲶鱼的抗病力强，从鲶鱼苗到成鱼只要一年的时间。鲶鱼成长以后繁殖力也特别强，容易饲养，是农民的理想副业。